监视器画面拍下23号凌晨1点多，台东新港渔会办公室，因为强震，镜头剧烈摇晃，连办公室内的物品资料夹全都被震到散落一地。另一头位在成功镇的民宅浴室内一片凌乱。 浴室内热水器从高处掉落，直接砸中马桶，甚至还有天花板掉下来，让居民整个傻眼。还有另一间民宅屋顶水塔被震到破裂，整个水塔倒掉，大漏水。水塔破裂，水流不断从屋顶倾泻而下，不少居民全被这次强震吓坏，甚至一夜狂摇数十次。还有台东居民吓到通通跑出家门，宁愿搬椅子坐在路边吹冷风，也不愿进屋休息，一整夜都不敢睡觉。深夜1:41。 分震央在花莲近海处发生规模6.6强震，最大震央分别在台东长滨6级、花莲玉里5级，震度大到花东居民很有感，还有人吓得直接往外逃生。12楼跑下来，地震2次。 超害怕，第一次遇到地震这么大，连摇了2次，实在太害怕。刚才地震怎么样？什么？倒掉了，那觉得瓦斯掉了，然后整个车都瓦斯裂了，路都瓦斯裂，好可怕。花莲强震造成瓦斯一度外泄，消防车紧急出动处理，恐怖地震夜，网友纷纷回应，像9/21的噩梦重演，有人吓到不敢睡，还有花莲居民听到对面山头山崩超大声，还有台东居民说听到很大的地鸣声。地震中心 表示，接下来可能还是会有规模5级以上的余震发生，民众要多加留意，做好防灾准备。记者刘启娇、潘振贤、周天杰、陈嘉伦，花莲、台东采访报道。